告李玟、录制 Selina 和纳豆主持的节目，工作人员送上珍珠奶茶让 Coco 开心不已，急不可耐的薄口福。 Selina 一直是 Coco 的终极粉丝，连刚出道参加比赛时也演唱的是 Coco 的歌曲，所以两人一直关系相当不错。听到 Selina 的邀请， Coco 立马前来倾力相挺，让 Selina 感动到哭。不过录制时 Coco 却喧宾夺主，大爆主持人 Selina 高中情史，讲到激动处更大骂男方狼心狗肺。就是她那个时候有交了一个男朋友，在好像是不是高中啊？高中，她超爱那个男生的，然后没想到就是被那个男生就是甩掉，对吧？对，这个男生太是这个狼心狗肺人，他是把这个 Selina 甩掉，然后他那时候特别难过，可是他就每天听我的好心情。虽然被 Coco 大爆情史， Selina 依然毫不介意，声称对 Coco 真心真意，让 Coco 感动不已，做事抱大腿痛哭。我真的对他是真心真意啊！你这样让我要哭了呀！要哭两个人。Selina 和 Coco 渊源颇深，再度见面，两人都已成为幸福人妻。被问到婚后生活交流 ，Coco 装傻逗得全场大笑。什么样的经验啊？你在说什么？什么技巧？再脏啊！待会儿，我们再交换一些。